哇，是他倒霉。一个是天生好运的男主角贺少然，一个是一直以来都很衰的女主角廖永七，两个人意外碰在一起并交换了运气，会擦出什么样的爱情火花呢？这一部由台湾数位光讯科技集团投资拍摄的偶像剧《我爱幸运七》，在去年底开拍之后一直受到许多粉丝注意，最近完成制作准备要上档播出。我们投资拍了一部《我爱幸运七》的偶像剧，那么这一部呢是由台湾本土的演艺人员再加上本土西罗七坎旧有的故事呢，来共同打造出这个新的现代的偶像剧。那我们希望呢，做这样一个好的优质的台湾本土剧呢，能够受到民众的喜爱。集团表示，这部戏不仅找来新生代演员担纲演出，剧情还以塞雷七坎为背景，场景带入许多中台湾的特色景点，并以现代偶像剧逗趣幽默的呈现手法，让年轻一辈的民众更认识武术文化跟中部的人文风情。豆花妹黄义儒小姐呢，真真正正就是我们云林水林乡的这个子弟。那么另外一位跟她配合的陈义儒呢，是男主角，然后他们的偶像剧呢也非常认真用心的在清新温泉饭店，也在我们云林地区呢行销我们许许多多的伴手礼，希望乡亲呢能够多多给他们支持。特别的是，以往偶像剧的战场都是在周日十点，华视这一次首次破天荒在周日晚间八点综艺节目时段来播出，要带给观众有全新的视野感受。那这次《我爱幸运七》呢，这部戏剧会在6月9号星期天晚上8点第一次的播出。那么平常呢，我们在8点只有综艺节目的选择，那么现在呢，我们提供优质的偶像剧，让我们的民众有更多元化的选择哦。究竟男女主角之间还会发生多少趣事，就请观众6月9号晚间8点锁定华视频道，准时收看这部优质的偶像剧《我爱幸运七》。接下来秋风台中采访报道。